好的，谢谢啊。今天有机会呢，能来这个无酒之乡呢，做一个讲座。从我个人的角度来说呢，我觉得是非常荣幸。几年前呢，曾经我也做过这个大学老师，所以今天坐在这样一个像特别像教室一样的地方，我觉得也是非常亲切的。我在讲之前呢，有两点说一下。我看那个海报呢，写的是研究员。首先声明一下，我还只是副研究员，研究员还是不敢当的。第二点呢，我想就是再说一点，就是因为现在呢搞这个国际问题呢，大家很喜欢用一个词呢叫专家，都是某某问题专家。从我个人角度来说，这个词呢我也不喜欢用。因为从一方面呢，当然我觉得知识呢学习呢它是一个无限量的过程，我觉得从我个人的积累来说，我觉得做的还不够多。另外一点呢，我觉得呢真正意义上的研究它不完全是来自于书本，所以说呢从这个意义上说呢，这个一个在某一方面呢他了解比较多的人呢，他更需要呢和其他领域其他行业的人相结合起来做呢，这样呢我们的知识呢才会更有分量。就像我们说最近的这次大地震，其实真正的我们说类似于1975年那个海城的地震呢，之所以能够预测的那么准确，它除了一个专家的作用以外呢，其实还有很多群众的这个观测组的他们所做的贡献。所以我说这个呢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今天所讲的呢是我个人研究的一点点体会。这个体会呢不一定具有权威性，但我愿意拿出来呢供大家的批评，和大家沟通。今天我们谈的话题呢是关于中东的美国中东政策和伊朗的应对。这个题呢我就稍微呢想做一点鉴定呢，这里边呢重点我们讲美国的中东政策。因为呢伊朗的这个应对呢，它是我们说如果说矛盾的话，美国是矛盾的主要方面，伊朗是矛盾的次要方面，所以说我们抓住了矛盾的主要方面，比如次要方面呢我们也可以看得比较清楚。我们知道呢其实谈中东问题呢我觉得是一个好说又不好说的话题。这个话题之所以好谈呢，就是这个在这个问题上呢可以说中东的热点是非常多的，而媒体呢对中东的报道也是非常多的。所以说呢大家如果从猎奇和这个说这个看热闹的角度来看，这里边有很多东西我们是感兴趣的。说这个问题不好谈呢，就是因为中东政治的不确定因素太多。若干年前呢我曾经看过就是别人讲过一个故事，就说呢他说呢一个青蛙呢要一个蝎子要过河，因为蝎子要过河呢但是不会水，所以他就让青蛙背他过去。这个青蛙说呢，如果说我跟你过河的话，你把我蛰死怎么办？这蝎子就说呢，不会的，因为我也不会水，如果说走到半截我把你蛰死，那我也就死了。所以说呢这个青蛙就同意了这个蝎子的说法，然后就背他过去。结果走到半路上呢，这个蝎子呢忍不住就蛰了这个青蛙一下。所以这个青蛙呢就很痛苦，临死之前呢他就说，你为什么，你不是都说得好好的，而且你也知道这其中的厉害，为什么你还要这么做呢？那个蝎子就说，你不知道这是在中东吗？什么意思呢，就是中东的不确定因素很多的。我们举个近一点例子，大概是在2006年，当时以色列呢发动这个黎巴嫩战争所打击珍珠港的时候，没有一个人会想到这个以色列的这一仗呢会打得这么难看。因为过去呢像以色列呢针对很多国家的这种军队它都打得很漂亮，而对珍珠港这种我们说游击队组织或者民兵组织，最后呢确实最后还是战胜。所以这种事情呢是非常多的。所以说我们今天要谈的这个话题呢，就说是我们是尽可能的把这种不确定因素减少的最小，我们呢给大家提供一个我个人所理解的一个基本轮廓。重点呢实际是讲这个美国的中东政策。为什么要讲美国呢？因为我们知道在冷战结束以后，
美国呢，它的战略中心就在中东，换句话说呢，可以说是美国呢是中东政治的一个最大的外部的塑造者。所以说我们抓研究美国的这个问题，某种意义上说呢，也就抓住了中东政治的一个要害。过去呢，俾斯麦说过一句话，他说呢，这个这些蠢人呢，就是这个傻子呢，他从自己的经验中呢，就是自己的这个自己的这个教训中呢获得经验，获得启示，而聪明的人呢是从别人的经验中获得启示。我们这儿呢谈美国的中东政策，其实也不是说仅仅是为了好奇，而是说呢，我想包括所有研究国际问题都有这个问题。我们的立足点呢是从中呢汲取教训，总结经验，对我们为我们的中国的外交战略提供了某种可借鉴的这个一些思路。这个问题呢，就是我想呢从几个方面来谈。第一个问题呢，就是美国中东政策是什么？第二个问题呢，是美国的中东政策怎么样？第三个问题呢，是一个为什么的问题。最后呢，我们谈一点呢，就是经验和启示。我们先谈第一个问题呢，就是美国的中东第一个问题，就是说从现实主义到理想主义，美国中东政策的一个演变趋势。我想呢，就是大家都知道，现在布什呢在中东的这个七八年政策，应该说是干得非常差。可以说呢是美国自建国以来，或者他自介入中东以来，在中东这个问题上呢干得最差的一件事情。但是我想呢，小布什呢他也不想这样做。那么我们可以就说我们为了理解美国这个当时布什政府这个政策的糟糕，我们可以先做一个历史对比，先看一下美国传统的中东政策是什么。我们知道美国真正介入中东呢，大概是在20世纪30年代。那个时候因为有英国的这个地方，美国介入的力度呢是非常小，主要是在经济方面。当时呢是在1945年的时候，当时罗斯福呢和这个沙特国王呢就曾经签过一个协议，这个协议的最初要害呢其实就是以石油换安全，就是说这些沙特为美国提供原石油，而这个美国呢为这个沙特这个国家呢提供安全，所以这样的呢就双方就是一拍即合，进行那种可以说呢这种就是结成了一种长久的这种战略关系。当时呢在1948年的时候，就是美国的那个外交家乔治凯南曾经有说过一句话，他说呢，我们要抛去所有的感情和幻想，集中注意力在眼前国家的利益上，不要自欺欺人的背上为全球谋福利的清高重担，我们应该停止空洞的言谈，放弃提高落后地区的人权民主和生活水平等不切实际的目标，我们纯粹以权谋的观念来解决问题的日子近了，我们越不受理想主义口号的束缚越好。他这话最后一句话我们注意一下，他是我们美国政策是在当时是没有理想主义的。他在中东政策可以说呢在冷战时期始终呢是以谋取实际利益呢为主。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时期呢，中东呢其实有很多国家呢，我们用现在美国人的标准看都是专制国家，君主制，而且呢是这个君主专制啊，都是立宪制。但是呢美国舆论界呢是一种什么观点呢，就是中东例外，就是这个民主啊中东是不能搞的，这个其他国家可以搞，所以说这种舆论呢使得这个美国呢就可以心安理得的和这个专制国家呢发展关系。这是说呢当时呢这个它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政策。那么这个政策呢就是在国家层面呢，就是说它扶植这些类似于沙特了这些包括以色列，就是他自己的国的自己的属于自己的人了，这些代理人。然后呢在地区层面呢它是一个什么样的政策呢，就是说相互制衡。我们知道中东呢一共有24个国家，这24个国家呢可以说呢是一个我们看起来这个相互之间的矛盾呢是非常的错综复杂的。那么美国作为一个外部的大国来说呢，怎么在这个地方进行有效统治，就是说呢让他们相互之间呢相互搞这个内耗。我们可以看到呢，就是这个中东呢我们大概是分成两边，一个是阿以这个这一边，另外一边是海湾。在阿以这个问题上呢，美国呢是就是扶持以色列和那个以色列，通过以色列呢来打击呢那个反美的阿拉伯民族主义。我们知道呢其实在这个
就是这个中东地区在冷战以后出现了好几位可以说呢能称上政治强人的这个反美的民族主义者，一个是那埃及的纳赛尔，一个是那个我们说这个叙利亚的这个萨达特，还有一位呢就是我们说伊拉克的萨达姆。想当年呢，这些人呢都是说都是非常非常强硬的，但是说呢这些国家呢，就这些领导人呢，这些阿拉伯统一事业最后都没有完成。其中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呢，就是说，以色列呢在这儿呢起到一个很大的制衡作用。就纳赛尔是在阿拉伯世界最了不起的一个政治人物。他呢，在1967年这个第三次吧，阿以战争中，败给以色列。所以说，此后呢，这个纳赛尔的这个政治声望呢急剧下降，他的身体状况呢也很非常糟糕，就50几岁他就去世了。所以说呢，是在这个地方呢，就是说美国靠扶持以色列使这个地方呢，这些反美势力始终起不来。然后在海湾地区呢，他同样呢是在这个这些海湾国家之间搞制衡。我们知道海湾地区呢最大的国家，一个是伊拉克，一个是伊朗。这两个国家呢，都是具有这个相当强的这个综合国力，但是说呢，美国呢在这个两强之间呢，它就推进一种相对平衡政策，来就防止任何一方呢起来跟它作对。我们可以看到，在1980年到1988年的两伊战争时候，刚一开始呢是伊朗是属于弱势，因为是伊拉克进攻。那这个时候我们知道美国和伊朗是死敌，但是美国呢还向着伊朗呢提供武器。过去所谓的伊朗门事件，其实呢就是里根政府呢秘密的向这个伊朗政府提供武器，就是这么一个事情。所以后来呢，因为伊朗后来在后阶段呢，它的攻势呢变强的时候，这个美国呢反过来支持伊拉克。所以说呢，包括伊拉克的所谓化学武器、生物武器，还有核弹武器，这些设施呢，有一些呢就是美国提供。所以我们也可以理解为什么在2003年的海湾战争，美国笃定伊拉克是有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的，就是因为那个时候好多这个技术呢是他们提供的。美国这么做是什么呢？就是使这两强呢相互内耗，让美国呢可以比较轻松的进行统治。那么实践证明呢，这种政策呢，可能大家会觉得这是一种帝国主义政策，但是说呢，从美国利益的角度来说，这个政策是一种比较有效的。这是说我们过去。那么为什么美国这种有效的现实主义政策会逐渐的向一种我们说进攻性的理想主义向这个方向转变？我想这个首先呢和这个冷战结束跟这个时代大背景有关。我们说呢，冷战结束是一种什么样的状况呢？就是苏联解体和俄罗斯实力的大幅度下降。在这种实力对比下呢，事实上呢，美国呢就成为世界上唯一的一个超级大国。可以说美国的军费开支，它比后边呢就是差不多是10几个国家这个军费开支加起来还要多。就是说呢，它的这种状况呢，就是说呢，我们从20世纪就是以来，这种情况都是不复存在的。就是说，在1900年的时候，当时我们说在等于说19世纪末的时候，当时呢，我们说英国是领先的，但是说英国的领先地位，它和排在它后边的像德国了、法国了、俄罗斯美国，这个差距呢都不大。但现在冷战以后，美国面临的是什么状况？它的远远的把其他国家甩在后面。所以我们就想，美国呢在这种实力超强的情况下，它的那个我们说称霸的野心呢也随之呢是日趋膨胀。所以说过去那种相对超脱的政策呢它就不满足了。我们可以看到呢，在冷战结束以后，美国的国际政治界呢出现了很多很多的这个我们说新思维，比方说最著名的是亨廷顿的文明冲突论。除了文明冲突论呢，还有类似于像这个福山的这个历史终结论，还有类似于皮尔斯海默的大国悲剧论，还有比方说这个游戏规则论，还有失败国家论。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理论？其实是什么？这是美国的国际政治理论家在为美国呢未来呢勾画一个战略蓝图，就是他们的未来的敌人在哪里，他们的主攻方向在哪里？有人认为是不同文明，有人认为是大国，有人认为是这个是那些不守规矩的人，有人认为是那些失败的发展中国家。所以这个时候呢，其实美国呢这个时候还没有想好下一步该怎么做。其实克林顿政府呢很大的时候呢在外交是这种摇摆状态中呢是度过的。
那么这个时候呢，美国呢当时呢是有些迹象，比方说一个是说它的矛头要有针对中国，像我们那个南海撞击事件，某种意义上说呢，而且小布什上台以后明显的把中国呢作为一个战略竞争对手。但这个时候呢，有一个事情呢可以说是改变了美国的进程，最后我们所熟知的这个911事件，大家都说呢这911事件呢改变了美国，反过来呢美国呢又改变了世界。我想的这个话呢是有道理，就是说这个911事件呢促使美国呢重新思考一个问题，谁美国面临的最大威胁是什么，另外呢美国的下一步的战略重点应该投向哪里。他对第一个问题的反思呢，他就认为是恐怖主义啊，就是你看到这些恐怖分子呢，就是以很低廉的价格劫持飞机，然后用这飞机呢再来撞美国的这个人口密集的这个世贸大楼，那结果给美国造成很大的损失。所以美国进一步讲，如果说呢有些恐怖分子获得了核武器，然后把这些核武器放到美国的这些人口密集的地方，那后果是不堪设想。所以前几年我们也经常看到，就说一旦说有一辆就是这个飞机喷洒那个化学从飞机上喷洒那个化学制剂，会造成几百万人的死亡，经常会有这样的报道。所以这种对恐怖主义的渲染呢，就使得小布什政府呢日渐的将这个反恐作为他未来政府的这个主要的主攻方向。而恐怖主义在哪里呢？按照美国的说法，恐怖主义就是在中东的。就美国国务院呢曾经有一个这个每年都有这个恐怖主义报告，这里边的恐怖主义组织70%都是在中东。然后呢这个他进一步说呢，这个反恐呢当然是要做的，就是这恐怖主义的根源是什么。他说你看包括很多亲美的，像沙特呢埃及约旦这样的亲美国家，政府很亲美，但民众很反美。说911事件的19个犯罪嫌疑人，有15个是来自于沙特的，那都是来自于他过去的盟友。所以说呢美国就感觉呢，就是过去那种政策呢是不行了，我们应该重新换一套。所以这个换一套呢，就是我们说的再具体一点，一个呢是反恐和反恐战争，另外一个呢就是推动中东的民主化进程。反恐战争呢我们就可以理解了，就是我们也可以看到，一个是在2001年呢12年呢打击了阿富汗，然后又在2003年呢发动战争打击了伊拉克，这两场战争按美国的定性呢都是反恐战争。第二点刚才说呢，他为什么要推进民主化呢，就是美国认为这个恐怖主义呢和这个政治专制呢是有直接的逻辑联系的。民主的国家不会有恐怖主义，这个专制的国家容易滋生恐怖。所以说呢，就是这个三德论呢再推的话，所以我们要想反恐就得在这个地方推进民主化。那么这样的话，反恐和民主化就和过去的就是美国那种实用主义的以谋求实际利益为主的这个传统中论呢就有了非常大的差异。所以说这是说我们所看到的这个美国中东政策这个改变。那么美国中东政策呢，我们说以反恐战争搞民主化，它还有一个呢就是它不便言说的一个层面，这个层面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大家所说的就是谋取这个地方的石油。这个呢就说是我们说的简单点呢，我们大家都可以看到，因为这现在油价呢现在已经接近130美元，我们日益可以感觉到这个能源资源在我们的经济发展中呢起了一个日趋重要的作用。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资源和能源呢它的储量是有限的，而且呢它这个总体数量呢是越来越少的。我看到一个数据呢，它曾经谈到就是在过去的100年中，全世界已经消耗了地经数百万年形成的这个就是碳基化合物，也就是石油，也就是消耗掉了它的其中的一半。现在的全球的石油供应呢已经过了它那个所谓的就是峰值，就最高点以后呢，就是说是现在呢是我们每开采4到6桶石油我们才发现了1桶石油，也就是说现在开采的多发现的少。所以说以后的趋势呢就是说油越来越少，就是说大体的理论是这么一个趋势。那么现在呢就是在这个有限的资源越来越少的情况下，美国作为一个大国，所以有全球性抱负的大国，他会怎么来想这个战略，我们可以看得很清楚。就是说呢占据呢
剩下的绝大部分石油。而世界石油的60%是在什么地方呢？就是在这个海湾这个地方。就是说呢，它是从那个霍尔木兹海峡，就是这个到这个摩苏尔，再到卡塔尔以西，就是一个三角形的地带。大家看地图，这是一个非常小的一个区域，就是在霍尔木兹海峡或者在波斯湾沿岸，就是那个区域。所以这个时候呢，就可以我们看有学者就谈到，谁要是控制了这个中东乃至中亚的这个中亚大陆的石油，谁呢就能决定谁活谁死，谁吃饱谁饿死。所以说呢，这是说呢，我们可以看到的，这是一个前景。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美国呢在这个中东这个地方呢要搞民主化，要搞反恐战争，它势必呢会加大在这个地方的军事存在力度，从而间接的实现了对这个地方的控制。所以这样这样的话呢，就间接的通过反恐战争呢，可以实现了美国的这个战略统筹。所以应该说，这个美国这个政策也没从逻辑上说没有任何问题啊。这个而且呢，我们听着呢觉得也是非常合理的。那么这里边呢，我们可以看到呢，就说我们就接着说第二个问题，就是这个政策呢效果到底怎么样？那么这个政策效果呢，我想呢，从这个表面上说呢，美国还是获得了一些好处的。这个好处呢，我们就说先说反恐就说呢，从2001年这个911事件到现在呢，已经7年时间了。在这个7年时间内呢，美国本土呢再没有遭受类似于911这样的这个重大的这个恐怖袭击。所以说应该说它的反恐呢，就是到前线去反恐呢，这个是有效果。第二一点呢，就是这个美国在中东的地缘格局呢更加有利。我们知道呢，就是美国呢战略刚才说的，他一直呢想控制这个地方的石油，或者说加大这个地方的战略存在。美国还有一个所谓的中东司令部，但是说这个中东司令部呢，它的总部呢过去是设在美国本土。美国现在过去呢，在这个地方很多地方是没有军队存在的，就是在海湾战争，就是那个在海湾战争以后呢，它有了一部分，但是很少，所以说那个时候存在是很小。而现在呢，美国呢在这个海湾很多国家，都是有大量的驻军，尤其在伊拉克，差不多有156万军队。所以这个军队是什么呢？就是美国力量，美国在这个地方存在的一个体现。所以说这样的话，美国呢第一次呢在历史上，在这个从来没有进入过地方进入了，而且呢说就是说，可以说呢在中国、俄罗斯甚至伊朗之间呢这个空白地带呢，他可以说打上了这么一个前哨阵地。第三个那个利益呢，就是说呢，他对中东石油的控制能力呢是加强。现在我们可以看呢，就是美国在伊拉克呢，我们说这个地方呢是动荡不断，美国呢好像对这个问题也非常头疼。在安全问题上，美国确实处境非常艰难。但是说呢，在这个获取这个油田这个合同方面，它是这个步伐呢始终是非常快的。当时美国呢在进入这个巴格达以后，他做的第一件事情呢是保护这个伊拉克的石油部大楼，保护那些资料，然后呢保护油田。他说什么呢？就是保护伊拉克的伊拉克人民的财产。但是呢，我们大家都可以看到，而针对伊拉克人民真正的精神遗产，像那个国家博物馆，他确实任由那些暴徒呢去抢去偷。所以说呢，美国的关注点呢始终是在这种事业。然后呢，现在我们知道美国呢现在是一直敦促呢伊拉克通过一个伊拉克这个石油法。这个石油天然气法是一个什么样的内容呢？就是说我们可能媒体大家都能看到，就是说这个油田呢就是私有化，伊拉克石油这种控制不像其他那个海湾国家，它有私有化。这私有化呢必然非常落到这个西方大石油公司的手里，而且呢它这个石油法呢给这个西方石油公司获取这个石油呢提供了非常优厚的条件。从现在来看呢，我这儿有个资料，可能这个资料还是早先的。当时伊拉克有83个油田，其中有63个油田呢已经与美国的跨国公司呢签订了长期合同。那换句话说呢，这个伊拉克现在
最新统计呢，它的石油储量呢是3000多万桶，比沙特还要多。但说呢，你看这大部分石油呢已经被这个美国控制了。就是说我们所看到，美国这个改变政策，把这些战争所获得的好处。但说与它所获得的好处相比呢，就是美国这个地方的损失呢，也是非常大。或者换句话说呢，美国的这场战争呢是一场得不偿失的战争。具体的说呢，一个呢就是说我们还是说在伊拉克，就是美国在伊拉克呢，就是我们陷入了一个类似于越南的一个越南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战争困境。其实美国的伊拉克政策其实就是美国中东政府的缩影。当时美国打这个战打伊拉克战争的时候呢，它有两个目标，一个呢就是说推翻萨达姆政权，根除恐怖主义的产生根源。第二点呢，就是把伊拉克建成一个民主的样板国家，中东民主样板国家，这是两项目标，就是民主和反恐。那么我们看到它的效果，就从这个反恐来说，伊拉克萨达姆政权已经推翻了，但是说呢，现在的伊拉克是什么呢？就是伊拉克呢，由过去一个比较稳定的这么一个国家，变成了一个非常动荡的国家。据那个英国可能有和平研究所呢搞一个调查，现在伊拉克是世界上最不安全的，非常危险。而且呢，伊拉克过去呢，就是美国自己人说，就是萨达姆政权和基地组织现在是没有联系的，就是他们研究最后的结论是没有联系的。可是我们知道，现在呢，伊拉克呢已经成为基地组织活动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场所，就是死了一个头目，然后呢又换上新的，新的死了会被抓了，然后呢又会出现新的。所以说这个地方呢，就是说从反恐的效果来说呢，它没有说使这个地方更稳定，而是使得伊拉克反而成为动荡的源头。第二点我们就是说民主。美国呢当时想的呢非常好，他觉得呢伊拉克可以像过去改造德国和日本一样，变成一个民主化的国家。当时呢我想很多人包括我们的同事都相信民主呢是人类的普世价值。我们说这个每个国家你都要走这一步，所以说这个伊拉克民主化呢是一个必然趋势，大家我们都这么想。但实际情况是什么呢？我们可以看到伊拉克现在表面上完成了政治重建，但是说呢，因为伊拉克我们知道有三大教派，就是逊尼派、什叶派，还有一个库尔德人，这三派之间呢，它现在呢形成了以族裔为单位，无论是在民间也好，在这个民兵问题上、军事问题上，在或者在石油问题上，在这个宪法问题上，或者在这个中央政府的权力分配问题上，都是呢是相持不下。所以相持不下的结果呢，就使得现在伊拉克日益出现了一种国家那个分裂的这种迹象，这种迹象呢是越来越明显。所以说，就是前段时间呢，美国众议院还通过一个法案，就说呢，认为呢伊拉克要搞高度自治的这个，以这个三个部分为基础呢进行高度自治。而这个法案呢，在当时众议院是高票通过的。这表明是什么呢？他们觉得为了解决问题，可以看到伊拉克这个国家分裂的这个趋势呢是越来越明显。所以说呢，如果说伊拉克真的要是分裂的话，对于美国控制这个地方呢是福是祸呢，我们非常就是这还不好说。但就美国最初的目标来说呢，是和他目标呢是背道而驰。所以说这是我们看到一点。另外一点呢，就是美国自身的在这个地方就是陷入困境。现在呢，就是美国可以说呢，在这个伊拉克这个地方是投入了大量的人力、物力、财力，但是说呢，现在陷入一个什么样的处境呢？就是说，我们说，也输不起，打不赢，也是走不了。美国的这些统治阶层，还有一些普通民众，现在对美国当时在伊拉克的处境呢，可以说是众口一词呢，都是骂不实。但说呢，这个问题怎么解决？没有一个人呢能够提供一个有效的办法。所谓的困境是什么呢？就是说呢，左也不行，右也不行，这就是美国在伊拉克面临的一个困境所在。所以说，有人说呢，伊拉克现在是美国最大的海难包袱；有人说美国在伊拉克陷入了类似一个越南的处境。我想这些话呢都是不过分的。所以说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如果说美国当初在越南那个问题上，因为美国在越南问题上，他曾经历经了四任总统。从那个应该是艾森豪威尔开始，然后呢到他后边的
像肯尼迪、约翰逊、尼克松，一直到尼克松呢，这个问题才解决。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伊拉克问题，布什呢，这个已经将近七八年了，我想下一任总统能不能解决问题，我觉得还是很难说。这个问题解决不了，就像美国人自己说的，这就像一个不断流血的这个伤口一样。虽然这个地方好像不是一个致命的地方，但是它不停的流血，也会让这个国家是吃不消的。我们可以看到美国现在在国内这个问题上，我们现在大家都在唱衰美国，这个问题伊拉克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由头。第二个问题呢是关于伊朗，就是在伊朗问题上的一个困境。这个伊朗问题呢，可以说是大家现在非常关注的一个热点问题，大家很关心呢，美国会不会打伊朗，这是什么问题？另外呢，这个伊朗核问题那是怎么回事儿？这个问题。我想说的是什么呢？就是说，首先说呢，我们说伊朗这个核问题的出现，首先呢就是由美国呢在中东这个错误的政策造成的。我们知道美国伊朗呢是搞这个核问题呢，是过去在巴列维时期，就和美国关系特别好的时候，他就搞这个，美国是支持的。1979年呢，伊朗伊斯兰革命以后，这个双方呢成了敌对政权，就是美国就不反对了。而当时霍梅尼呢，他也不看好这个核计划，他自己也把这计划停了。而这个到了90年代以后，伊朗认识到这个核问题是很重要的问题，所以说那个时候呢，悄悄开始有一些。然后到03年这个问题呢，就是说，开始呢，就是体现出来。体现出来以后呢，当时呢，就是伊朗的当政者呢是谁？是那个哈塔米。哈塔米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我们用我们的话说呢，就是一个温和派，或者说是一个改革派，亲西方派。他呢当时呢这个对西方呢还是抱有很大的希望的，欧盟说要谈，我们就可以谈，一谈谈了好几年，最后呢这个欧盟他后来发现呢，这欧盟这些国家呢根本没有说真正说，我们说以用这个核计划，伊朗核计划，欧盟提供一揽子实质性的援助，这个实质性援助是没有的。所以这个时候呢，这个后来呢，这个到2005年呢是内贾德就上台。内贾德是一个什么人呢？他是一个我们说是强硬派，很多前段时间我们去一趟伊朗，就是他们伊朗的那些属于外交部的这个智库，他们说呢是他们瞧不起这个内贾德，说内贾德呢好像这个小学的那个意思是他的智慧呢是小学生的智慧啊，但是人家念书也念得很好，人很聪明，他们觉得他瞧不起内贾德，所以他那些政策呢是非常糟糕的。那这个问题怎么看呢？我们且不说，就说呢，这个问题的产生和美国它的关键在什么地方呢？就刚才说了，当时呢，就是说这个伊朗呢，在比较对西方比较温和的时候，美国是采取一种比较强的态度。当时呢，是在美国呢，在发动这个01年在发动这个阿富汗战争的时候，伊朗呢是主动的是为美国提供帮助的。当时因为美国对阿富汗的很多情况都不熟悉。而这个伊朗呢，因为和阿富汗的这个界限都是挨着的，所以他给美国中情局提供很多有用的情报。当时可以说呢，这个伊朗呢在那种情况下也是想和美国搞好关系的。可是呢，这个美国呢在02年，就是第二年，就把伊朗呢定成了这个邪恶轴心。后来呢，又进一步升级呢，又变成了暴政前哨，那就是扣帽子，这个也就是这个等于是一个国际社会的异类，是不可结交的。那这样的话，就这让伊朗人怎么想？你说你对他那个热热乎乎的，就是把这个热脸蹭上去，结果人家是一个什么样的态度？所以这样的话呢，就是美就是这个伊朗国内的舆论呢，整个也就打过来，就是那个温和派是不管用的，对美国呢，只能是采取强硬的。所以内贾德呢就属于在这种背景下上台，而且他政策呢就是在这种情况下对民意有种体现。我们说内贾德上台以后呢，他就停止了和那个欧盟谈判，然后呢就重启右盟梭活动，而且是到现在来说差不多4-5年了，始终是没有停，而且呢伊朗的态度是始终非常强硬。那么伊朗态度这么强硬，美国能怎么样呢？我们结论是美国不能怎么样。美国呢曾经说呢，要对伊朗动武，就是说现在大家都说也不信了，就是在去年的时候，我看那个《环球时报》登的说几月几号要动武，
就说的是有鼻子有眼，因为那会儿很多人，包括我们判断这个问题上什么，都觉得这个动武的可能性是比较大的。你说在那种情况下，但是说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像内贾德他们这些人呢，对这个，我觉得对这个问题实质的把握，或者是规律性的把握，可能比我们这些外来者呢，还要清晰的多。他呢，就是一方面是太过统权，而且认为他打不了，而且要打的话，我们会怎么样？结果呢，在这个时候，美国的这个武力这种讹诈呢，就没有发挥作用。我们可以看到，美国不停的派这个航空母舰，派过一艘，再派过一艘，就不停的就是给伊朗造成这种兵临城下的状态。但是说伊朗呢是针锋相对，也进行军事演习，显示他展示他的新武器。所以美国呢后来定了就没有后续手段。然后呢，我们再说呢，就是这个经济制裁，就是现在美国正在推动联合国搞的，就是说打不能打的话，我们就是采取退而求其次呢，就是搞制裁。这个制裁呢，现在呢，就是我们这已经通过三轮制裁决议了。那这个，因为我们当时去伊朗呢，可以感觉到呢，伊朗人认为呢，他们这个制裁决议对伊朗不会有什么影响，就是伊朗在粮食这个最基本的问题，他们可以自给，没有问题。然后呢，他又说呢，他再加上在地缘上，他占据了霍尔木兹海峡。你要是说呢，逼我行，我把这个海峡一封。现在，当时说的是说是油价，一打的话可以达到100美元。现在还没打呢，现在油价已经130美元。如果说呢，如果他再有这么一个，就我们说有比较激烈的举动，我们说油价会到什么程度，这是美国都不能承受。所以说呢，美国呢也有弱点呢，就是在伊朗的手里。所以这样的话呢，就是包括这个经济制裁，我们再加上中国和俄罗斯呢，都是反对这个对伊朗进行实质制裁。所以说美国这个制裁呢，就显得呢这个也是雷声大雨点小。我们知道美国其实从那个就是美伊断交以后十几年来，就是将近三十年了，一直呢是在对伊朗进行制裁，但它的制裁是单方面的。前段时间我们那个伊朗使馆员还说的，你看那个美国制裁，但是现在的那些西方的那些石油公司一个都没有走，还日本前段时间从那个伊朗撤出去，现在呢他们又回来，还又和伊朗签了石油合同。所以说美国的这个封锁呢，对其他国家而言就是一个机会。所以这对美国来说，这个制裁呢，其实呢是用那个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这么做。还有一个呢就是谈判问题，说呢现在美国呢这个调门这么高，你说又是邪恶轴心，又是那个暴政前哨，而且是支持恐怖主义国家，你现在要谈，现在伊朗的这个它的现在的位置呢是逐步在改善，它的要价呢是越来越高，那美国你是不是愿意给啊？就这么多年，就他要什么呢？第一个呢是要地区大国地，承认伊朗在这个地区的影响力，这是一点。第二点呢就是美国要承诺不对伊朗动武，就是安全保障。这两点呢，就从现在来看呢，美国还不愿意，因为要给的话，这里边是有一系列的问题。因为伊朗现在在这个中东很多热点，我们说无论是利益问题呢，还有是巴以问题，包括我们说这个在叙利亚、在伊拉克都有很大的影响。那要是承认伊朗在地区的影响力，某种意义上就等于了要承诺这个他在对所有的这些东西都是合法的，这是非常不容易的。所以说呢，美国呢在这个伊朗问题上也面临着非常难的处境，这个处境呢也是和现在是有关系的。第三一点就是谈论的民主化。这个民主化呢，一方面它是针对伊拉克，另外呢它还是针对了很多的传统的盟友，像埃及、沙特、约旦这些就是非常亲美的国家。那么这个搞民主化呢，就是在当时呢，就是2003年的时候呢，就是也是淫威之下吧，这些国家呢都有一些民主化的举动，一些搞一些小的选举，像包括埃及搞了一次选举。这个选举呢，当然说这都是说走过场了，但是说呢，他这种做法呢，就让这些盟友呢与美国的离心力呢是日益增大。就是过去呢，他们都是全靠美国，因为这些。我们说的简单一点，中东这些很多这些国家，我觉得都是带有一定依附性的国家。民众呢对美国非常反感，但是说呢，统治者呢，因为他和人民的关系呢都非常疏远，他的统治靠什么呢？他就靠这西方支持，就靠美国支持。当然，现在美国呢，我们说不好听点，就是这个种族呢一下这个特别要紧，那你怎么办？
那这个时候呢，就促使这些国家的同志要反思他的政策，改进他的政策转向。这个政策转向呢，就是什么呢？就是向东看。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次这个地震震灾，大家可以发现呢，我们给我们捐助最多的是沙特，6000万美元，这是非常不同的反响。有人还把这个和那个当时美国飓风的时候的比较，美国飓风的时候呢，沙特一分钱没给，而这次呢，我们中国呢，就是有这个灾难，它提供6000万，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收益。那么这说明什么呢？说明呢，沙特呢，是美国的老关系。开始呢，要和我们东方的国家和中国呢要打交道，他要采取一种更加平衡的政策。所以，而对这个，而对美国的，这就是一种损失。传统盟友呢，纷纷离他而去，这是一个方面。另外一个方面呢，就是说，这个在一些真正搞选举的地区，我们说，埃及搞一次选举，结果呢，就是那个穆斯林兄弟会，这就是伊斯兰组织。他的席位呢一下增加了4倍，然后呢，我们在这个珍珠在黎巴嫩这个选举，珍珠党的席位影响力呢迅速增强，然后在那个巴勒斯坦搞选举，哈马斯就上台了。所以这个时候呢，美国呢，我们可以看到这种书生气特别足的这个民主化战略产生什么样的效果呢？就是说，他要在亲美的专制政权之间，亲美的专制政府与反美的民主派之间进行选择。所以说这个你说那个亲美呢是一个专制，而那个民主呢是个反美，所以这个时候呢，美国的这个政策呢也是我们可以说这就是一种结构性难题，还就是进也不是做退也不是。所以这时候我们可以看到美国在这个问题上的一个就是面临一个这个结构性问题。那么说这个呢，可以我们说是大概可以看出了美国的一个中东政策，我们可以看出几年下来，就是可以眼看着盖高楼，眼看着就是楼就塌了，就是这么一个趋势。所以这个政策呢是非常差的。那么现在大家谈论最多的是什么呢？就是美国呢要走向衰落。它这个走向衰落，刚才就说呢，就是跟这个地方的陷入困境是有很大关系。就是当时我看到一个西班牙一个报纸说，未来的世界呢是一个多极化世界，就是因为美国在中东这个地方呢陷入困境。我想这个结论呢，是确实是有依据。那么我们分析一下啊，就说，刚才我们说了，美国这种政策转变，我们从轨迹上说呢，从逻辑上是没有问题啊。就说你看过去呢，实力不行，然后呢我们离得远，现在实力强了，而且威胁大了，我们就在这地方呢加大投入力度。那么美国政策这里面呢，我们说它失败的根源是什么？在这儿呢，我尝试呢提供点个人的一个看法。一个呢是，我觉得呢，它就是，我觉得一个是成也战争，败也战争。我觉得是和它这种独武的政策是有关系的。我们在这里呢有一位研究美国问题的专家吧，他说呢，理解美国呢有那么几点，其他几点我不说了，其中最后一点呢就是战争。美国其实是一个非常喜欢打仗的一个国家，我们可以看他的好莱坞片子，他们对他们的战争呢，这种战争片或者这种什么的，这是一种习以为常，是进入他思维深处的。那么从历史来看呢，美国自从建国以来呢，他这个之所以有今天的地位，除了我们说他作为机遇啊，有机遇很多地方是买下来的，但是呢，他对外扩张呢是绝对是通过战争获得。我们说的近一点，就在进入20世纪以后，我们说两次世界大战，美国都是战争的受益者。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呢，爆发之前，美国还是一个战务国，战后呢就变成战权国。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呢，就是当时美国过去呢还是，也就是经济上是绝对是排在第一位，可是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以后，美国远远把其他国家甩在后面，它的黄金储备我记得是三分之二。四分之三还是三分之二，然后它的这个拥有原子弹，两洋海军，然后呢它的经济总量呢大约是在世界的30%多吧，几乎是30多还是40多，那还是很高的。所以说呢，可以说呢，美国的这个繁荣强大是得益于战争。但这里边呢，这个任何一个事物呢都有它的反面，就是说战争打胜了，国力呢一下就强大起来。我像日本过去的甲午海战也是这样，过去穷的，他的武器还不如我们的清政府，但一仗之后他赢了以后，整个这个局势就变了。
美国也这样，他这个两这些战争呢，胜了以后呢，就是因为他过去一直是打仗，而且屡战屡胜，所以就使得呢，他们对这个战争呢，就是形成有一点独武的思维。但是在那个冷战时期呢，美国在两个地方呢占了大跟头，一个呢是在这个朝鲜战场。这个当时呢，因为他的很不幸，因为他的对手是毛泽东。第二次呢，是在那个越南。越南呢，我想呢，就是我不是研究这个问题的专家。我个人的理解呢，一个呢是，因为当时毛提出呢，美国呢美军不能过北纬十七度线，所以说这样的话，就很多专家评论，就美国的这场战争呢，实际上等于绑住他一只胳膊。那个北越呢，那些军队都在那个北纬十七度线以北，而呢他又不能过去，这样的话就使得呢他始终呢不能就是清剿这些这个所谓他眼中的那些反共产党分子。同时呢，美国在这个越南呢，他遭遇的场是游击战。游击战是什么呢？是一种非对称战争。这种非对称战争中，你这些先进武器和那些落后武器这种差距呢，无形中就缩小了。所以这里边呢，大家那些像我们说越共呢是本土作战、人民战争，而美国是最初这些的。所以这个战争呢，最后打了十几年，往往最后撤了。美国最后得出的结论是什么呢？就是说是不能在这个亚洲大陆呢深陷进去。当时呢，就是后来的美国的国防部长温伯格和当时的他的助手就鲍威尔，他总结出一个鲍威尔原则。这个原则是什么呢？就是当时总结越南教训的，就是说。主张呢，如果不是与美国的重大利益有关，美国不应该随便动用武力。一旦决定使用武力，领导者必须呢有这个取胜的决心，清晰的政治和军事目标，以及呢以绝对的军事优势取得胜利后才能撤兵。这话什么意思呢？我觉得我个人理解呢，就是说轻易是不能打仗，那打仗的话，那就是压倒性优势。这个战略呢，其实最初被贯彻呢，就是在那个1991年的海湾战争。我认为这场战争是符合他这个鲍威尔原则的，温伯格原则的。当时那场战争，因为萨达姆入侵科威特，等于输在理上，所以美国这个打呢，就是得到了国际社会的舆论的一致支持。另外呢，他调集多国军队，就是那个可以说是形成一个压倒性的优势。而伊拉克呢，当时被制裁了，十多年。可以说呢，就是已经是处于一种非常非常弱的状态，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是杀鸡用牛刀，所以看得非常利索。而且他在解放完科威特以后，他又撤出来，所以说这场战争呢，应该对美国的这种对外干预增强影响力增强了，但是说呢，他的政治声望也上升。但是美国呢，在这个对这个战争呢，就是经验总结方面呢，我觉得它是有误区的。就是说呢，他们就是想，包括老布什他们认为，说这场战争让美国彻底摆脱这个越战阴影。就是过去呢，大家都是觉得不能干预，你看打一下也没事，他就有这个想法。所以开了这个口子以后呢，他们后边的这个军事干预就越来越多。这个军事干预越来越多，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是我们是比较大的啊，就是1999年的科索沃战争。再往后呢，我们说这个阿富汗战争，就是伊拉克战争，这是比较大的这些战争。小的我们说那个军事轰炸，我们都不算数。那么这些战争呢，我们可以看到呢，就是说，越到后来，就是由我们就说呢，到小布什时期，他的任内呢，就是他间隔不到两年就发动两场战争。这个呢，就我们说用独武主义啊，就是穷兵黩武来说呢，是不过分的。那么这个穷兵黩武呢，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到什么呢？就是说呢。他呢，就是这里边这两场战争呢，就违反了就刚才就是过去温伯格他们提出那个原则。这场战争呢，就是说我们在伊拉克，他不仅仅是要推翻萨达姆政权，而且他要进行政权重建，那就是类似于日本，他要住进去，慢慢把这改造好，然后呢再出来，或者说成为他的一个亲美的伙伴，这个目标呢就比较大。所以说呢，这样的话呢，目标大了，这个实力呢。就是说他就整个人就陷进去了，陷进去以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呢，这边的问题的实质是什么呢？就是说他所打的一个旗号呢是反恐，反对恐怖主义，反对恐怖主义呢，但是说呢，我们知道恐怖主义呢，他呢这个呢，它是一种非国家形态的这么一种，我说组织或者组装，不存在国家，
所以说呢，他这种反恐呢落到实处呢，就变成了战争，战争呢又找不到对象，这样的话呢就变成了叫什么？这又变成一种非对称战争啊！这恐怖主义在哪里？这所以说我们可以经常可以看到美国在伊拉克呢说滥杀无辜这种这方面的报道，因为他分不清谁是恐怖分子，谁是呢我们的普通平民。那么这种做法呢，事实上呢就有一点呢，把这些本来是人们认为美国是解放者的普通伊拉克人呢，或者对美国这个民主改造呢抱有幻想的这些人呢，日益推到他的反面。我们有一个观念呢，我们就觉得人民呢是历史的真正的创造者，谁要是说背离人民的话，必然呢他会被人民所抛弃。在一个战争问题上呢，我觉得同样是这个道理是适用的。那么美国现在在伊拉克这个处境呢，我觉得就是处于刚才那种非对称的状态，就是说呢他找不到对手，所以说滥杀无辜，而滥杀无辜又导致更多人呢起来反美，所以这种恶性循环就是到目前来说美国也没有找到一个很有效的应对办法。所以说我想的就是说我们说看到这场战争呢就是说给美国带来，那么可以我们现在完全可以做一个结论，就说美国这场战争呢是一场没有胜利的战争，就是说军事上胜利，政治上失败。其实美国在越南不也是军事上每一场战争他也没有输，但最后在政治上失败。那么如果说我们说这场战争是一场失败的战争的话，那么它对美国的影响就是一个负面影响。我们知道伊拉克战争刚打的时候，美国90%的人是支持这场战争，但战争刚打开始的时候，美国股市是不停的上涨。那我们现在可以看看美国民众最终抛弃的这个布什政府，他们支持率前段是11%啊，就是非常非常低。美国经济大家说他们说次生危机是国内问题，但说呢就是说美国布什这8年这几年耗尽了克林顿政府呢赚下的这几多少钱啊，那个上亿多少亿数亿美元吧，就是几千亿美元的那个财政盈余，然后反而欠下了更多债务，这个债务呢最终由谁来偿还，所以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说呢我们这么一看，就是美国的这个这方面的问题呢就暴露出来。因为这方面呢过去呢曾经我记得谁啊，就是丘吉尔曾经说过一句话，就是说呢丘吉尔曾经说啊，他说永远永远不要相信任何战争是一帆风顺和轻而易举的，或相信任何踏上陌生航程的人能够预计他将遭遇的海啸和飓风。这里边呢就说这些老前辈啊，这些都是战争年代过的老前辈了，他也不知道未来会什么，但他知道呢轻易呢是不能进去，就是很多地方很多事儿呢你不能轻易做。而这个现在很多人评价美国这个伊拉克战争，就是说他都很多人想得很天真或者想得很傻，也就是说我们打上以后进了伊拉克人肯定是贪吃壶酒来欢迎啊，结果进去没有，然后下一步怎么做这个没有，这个然后呢这个碰到这些人史莱克采取什么样的战略都没有，所以他没有一系列的后续想法，就是对这些复杂性呢考虑的不够。所以说呢就是说呢我觉得说的深刻一点呢，就是说对不确定因素呢缺乏足够的认知，是导致呢美国呢在这个地方陷入困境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第二一点呢我觉得就是意识形态挂帅。这个意识形态呢在美国外交中呢是始终是一个很有特色的东西。我们知道呢同样是作为这个所谓的就是这个英国后裔啊，就是盎格鲁撒克逊人，英国呢这个他的外交政策就是非常的冷酷，他政策里边没有这些感情啦民主啦这些东西。美国不一样，因为美国呢他这个国家呢因为他的生长条件非常好，从小呢可以说是没怎么受过苦难，所以说他总觉得呢他是天选子民，再加上说呢是他富有这个天命命运啊，就是有义务呢向世界各地呢传播他的这种生活方式，这种政治模式。所以说呢这个呢就是我们就使得美国政治中呢始终有很强的理想主义成分，但理想主义成分呢就是美国呢就是这些比较明智的领导人呢就把这个呢放在一个比较靠后的位置，或者说的更那个准确一点呢，他是用理想主义的外衣呢掩盖他那个所谓的现实主义的那个目的，就是每次呢都打着民主旗号，最后得到好处呢都是他。所以说过去的时候他理想主义和现实主义是不矛盾啊，就他们自己的因为美人好也说，就是很多时候呢他们很幸运都是这个理想主义和他们外交政策不矛盾。
但是说心里很明白，就是这东西呢，它是一个幌子。但是说呢，就是我们知道美国在我们这在冷战结束以后，我觉得有两次呢，就是他把这个意识形态因素抬得非常高。一个是就50年代的麦卡锡那个时代啊，那就是逢共必反的那个状态。所以那个状态呢，可以说从美国现在反思来说，那是一个非常糟糕的状态，对美国国家利益呢是造成很大损害的，就是他们有定论。另外一个时期呢，我觉得就是说小布什这个政府，小布什政府，就说呢，他呢就是因为可以说也是战后长大的，就是从小呢也是比较顺，比较顺的人呢，他对这种苦难和对这个政治的本身的残酷性，或者这个严肃性呢，关注不够，所以在他的那个言论里边，有很强的那个基督教原教旨主义的成分，就是推行民主、自由、价值观，就成为他的意识形态中一种非常重要的成分，就是说我们。就说，因为我们那儿有一位同事说，他这认死理啊，就是认准这个东西呢是管用的，也就是这个推行民主呢可以纲举目张，这个问题解决了很多问题，有了民主就有繁荣，有民主呢就可以根除恐怖，所以说呢，他这个想的呢是非常的这个，就成那么一种思维，那么这种思维呢体现到政治实践中，刚才我们说呢，就是他那种民主化战略。民主改革战略，这种把民主放在国家利益的前面，这种排位呢，事实上呢是一种本末倒置的做法，我觉得这是一种本末倒置做法。在此之前呢，其实他前辈呢，在中东呢，其实已经有过这个失败的例证，就是那个在卡特执政时期，卡特是很注重人权的，所以当时呢，他和中东很多国家，比方说和伊朗的巴列维，这个王朝。他们是非常铁的这个盟友关系，可是巴列维呢是个专制政权，对内呢是采取镇压手段，所以这个卡特呢就撇开这个盟友的关系呢，总是指责这个伊朗这个人权不好，所以说最后呢这个弄的呢就是这个伊朗的国内就是它是一个外因了，就使得这个就是巴列维呢在解决这个国内的稳定问题上呢，他这个始终是束手束脚，因为有反对派，他觉得是民主你不能镇压。所以后来呢，而且呢，到后来，当这巴列维王朝真正要倒台的时候，美国就把巴列维抛弃了，因为他觉得这个也是一个政权嘛，也是一个专制政权，也没什么。所以说呢，而这个伊朗呢，最后倒向反伊美国，是美国在当时70年代在中东的最大的一个损失。那么所以现在呢，就是这个美国呢，就是布什呢，又把这个教训忘了，他重新呢，在这个地方就是搞这个民主。这民主呢，刚才我说呢，他就说呢，这是一个他的，我觉得是一种本末倒置的一种做法。从逻辑上说呢，这个问题有问题，是什么呢？就是说他布什认为呢，民主可以产生和平，专制呢是滋生恐怖的。他说在中东这个地区呢，只要仍然存在暴政、绝望和怨恨，就将继续产生威胁美国及其朋友安全的个人和活动。所以说呢，他就进行改造。但是我们要知道呢，我说这个民主它是主要是一种国内的政治治理，它是针对国内治理而言的。我们说反美呢或者亲美呢，这是一种外交政策，就是这种内政和它的外交有没有必然的逻辑联系，我们这个呢其实从实践来看是没有。前面可以看到，包括现在的很多中东那个专制国家，包括估计巴列维这样的国家，他们对内是一种专制，但是对外呢是一种亲美，它并不是反美。然后可以反过来说，伊朗现在呢是，它是搞的伊斯兰民主，它的总统、议会所有都是选出来的，一年他搞的选举次数，他是在比美国还要多。但是这个民主国家，它是一个反美的。我们反过来说呢，那些产生恐怖主义的，我们说像类似于像英国、德国、意大利这样的国家，都是我们说所谓的民主国家。但这些国家呢，像爱尔兰共和军啊，或者说过去埃塔啊，或者这个什么，这也是有恐怖主义。所以这个很简单的事实说明什么呢？民主和反恐没有关系。所以说这个东西呢，没有关系的话，你还去搞，这样的话就变成一种缘木求鱼的这种，明明这个树上没有鱼，你还往树上跑，所以这就是一个不聪明的做法。还有一个呢，我觉得从效果上说呢，这个战略确实也有问题。就是前面已经说了，
最终的战略的做法一直导致了那些亲美国家的疏远，把结果要推到中国，推到中国的怀抱。第二个呢，就是说呢，在搞民主的地方呢，导致了反美派的上台。所以说这个呢，都是美国所始料不及的。这是我所看到的。我说了一个，就是从就事论事来说，美国会更远。那么最后一个问题呢？我想谈一点这个启示。因为前面曾经当时那个出的题目呢，还有个伊朗的应对。这里边伊朗的应对呢，我就把它放到这个启示里边呢，我们一块儿来谈。启示呢，我觉得第一个启示呢，就是说，我觉得呢，就是说，简单说是敢战方能言和，就在外交战略上。我们可以看到呢，就是国际政治呢，它是本质上是一种无政府状态。即使说我们现在说国际体制多么的细腻或者多么的健全，但就本质来说，现在也还是这样。所以说，既然是无政府状态呢，就决定了国家间矛盾呢，它是一种常态。就说矛盾是一种常态，不是说我们合作或和平是一种常态。那么这里边呢，我们的矛盾呢有很多种，有的矛盾呢是一个我们说就是非对抗性的矛盾，就大家坐上来谈一谈这个问题就解决了。但有的矛盾呢是对抗性的矛盾，就是说就像我们在伊朗问题上，伊朗人始终认为美国呢，他就是要颠覆伊朗政权，所以说呢，就是美国伊朗再怎么搞，美国也不会认可。就像那两个所说的，就是如果说这个伊朗解决了核问题，那么美国呢还会提出这个人权问题。如果你再解决了人权问题呢，他还会提出动物权问题。这个我想中国呢，我们这方面吃亏吃的多了。就说你我前段时间我们的就是在那个当时地震之前，我给网上传的有一个人写的诗，我觉得写的非常好。我没有记住啊，就说我们发展了，他们是威胁；我们不发展，他们就笑话我们。就说我们就是。我们可以设想一下，如果不是美国在伊拉克问题上陷入这种难解的困境，美国会不会再发动伊朗战争？我觉得是完全可能。为什么呢？就是说，当然我们想就说远了就远了，就是因为伊朗呢，可以说这个我们就不说了啊。现在为什么我们不说了？所以这里边呢，就是说，就是这点呢，我们要看得很清楚。那么美国呢，我们可以发动这个，就是说对这个世界上的唯一成员国的进行分析，可以看出啊，他在冷战后发动了四场比较大的这个局部战争，就是海湾战争、这个科索沃战争、这个然后伊拉克战争，还有这个阿富汗战争。这些战争呢，它有一个共同的规律，是什么呢？就是你减小的打，减弱的打，双方的军事实力呢越是不对称，美国呢越容易来进行打击。这个就是我们可以看得很清楚。就是说，所以说呢，我们可以看到，因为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我说美国呢是一个实用主义主导，他打仗就是为了打赢，就他不管这战争是不是正义，他是为了就像做生意一样，我要赚钱，我得打仗就是为了打赢，就不管你有理没理，我就要打赢了，赢者呢是可以说是全责的。所以说呢，他所选择的这个对象呢，都是说比较有把握的。我们说这个伊拉克，这个我们说打伊拉克，打伊拉克呢，我知道在此之前呢，美国呢可以说那些以联合国名义呢，在伊拉克进行这个搜寻、这个大规模杀伤武器，可以说把这个伊拉克翻个底朝天。其实大概其实他应该能确定伊拉克是没有的。在这种情况下再打，那肯定是一打一损，而且伊拉克到2003年的时候已经被制裁了十几年，所以说是当时的很多妇孺因为缺衣少药是那种状态。所以说呢，美国打仗呢，就是这么特点。真正的，如果说你特别厉害啊，我们说就像我们就说伊朗，伊朗是一种什么样的状况？我想那两个就比萨达姆要厉害的多，或者要高很多。他一点呢是对内呢，他是要依靠人民，就是那两个上台呢，当时呢很多的我们说所谓的改革派是嗤之以鼻，像那个拉夫纳尼，他觉得他经验丰富，这个人脉很宽。你这个内贾德呢，还是一个就是德黑兰市的市长，过去名不见经传，这个穿的衣服呢，那个西服呢，皱皱巴巴的，就那么一个人，你怎么可能和我比？我这看着很洋派的那种、个。
但是说呢，谁就上了？刚我们前面分析的那个原因，那俩都是打的什么旗号呢？就是说，他说呢，要把这个石油收益放到每一家的餐桌上。伊朗呢是世界上我们说这个，应该排在第二、第三的这么一个石油储量自由国家。现在面临的石油收入大涨，但是说呢，伊朗百姓的生活水平没有提高。为什么呢？就是说它的贫富差距比较大。过去那个教我们说那个伊斯兰那个教士阶层上台以后呢，他们形成了一个新的特学阶层，所以这些人盘根错节呢，就形成一个利益集团。所以很多的这些我们说改革发展成果呢，是被这些人享用，穷人呢享受不到。所以这种时候呢，内贾德打出这个亲民的口号，就赢得了很多中下层支持。我们说内贾德他自己呢，就是说家里呢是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穷的，大家要看到就是他那种廉洁程度，是非常非常明显。住的呢是站在德黑兰南部那个地方是比较污染，因为富人都住在北边那个山上，那边空气也好，而且那环境也好。他住呢是住在那些，和平民住在一起。那车呢是一辆七几年的车，那车很破。然后呢这个家里呢存款也没有存款，这个他的子女呢也没有说得到什么好处。所以说我们说这种领导，大家会过去觉得，包括我自己啊，因为我做伊朗，我觉得民粹吧，我们是那种说法，觉得这个人呢是哗众取宠，而且有点这个不着边际。但是说呢，我们慢慢感觉这个人的对内政策，他的立场是站在人民立场的人民这一边的，所以他站在记忆一边呢，就说呢，他使得在民众这方面获得很大支持。我们说现在伊朗的这个国际环境险恶不险恶？非常险恶，美国要扬言要打他，要制裁他。但是说呢，为什么伊朗人还支持他？因为他们知道呢，他是为他们，而且呢，外争主权这也是必要的。所以说这个时候呢，就说变化，我们就算在伊朗这个核计划上，90%的人是支持内贾德。现在连那些温和派也认识到，内贾德在这方面是做得不错的。他我们去伊朗呢，他们举了个例子，他说，过去呢，他们去法国买飞机，法国人死活不卖给他，就是在哈塔米时代，就是让他做这样的那让步。那贾德上台以后一点让步没有，而且呢，就是开宗马就搞核进程。现在法国呢，又那飞机主动就卖了。所以说，我觉得，有时候说的过呀，我觉得这个肯定是有些人呢，就是比较贱啊，是有点那样。你真强硬起来，他也没有什么了不起。所以我就觉得这里面呢，就是说，伊朗呢，我们说是对内来说呢，它是依靠人民；在国际上呢，它是依靠一些第三世界的他朋友。我们说一个是说呢，伊朗的外交，一个是我们说是海湾。过去我们知道，像霍梅尼是输出革命，是和海湾国家搞得很僵。而且我们知道，伊朗呢是一个波斯民族信仰什叶派。而那个其他那边呢都是阿拉伯人，是阿拉伯民族，是信仰逊尼派，就是完全不一样的。虽然说大家都觉得好像是在一地区，他们的那个这种文化上的隔阂很大，再加过去呢的输出革命对他的这个戒心非常强。而现在呢，这个内贾德上来以后呢，就是他的重点是我们说一个睦邻政策，和这个国家搞得非常好。就是在我们在去年底呢，就是就海合会海湾合作委员会开会，他破天荒的就是历史上首次呢请这个内贾德参会。而大家知道，这个海合会是1981年成立，他说这个海合会成立是干什么的？就是为了提防伊朗，就是在两伊战争以后。所以说这样呢，说明了他的这个外交是搞得很不错的。另外呢，他在世界上呢，他们那些我们说这个很多这个第三世界不结盟国家，关系呢都是搞得非常好。所以，而且我们可以看到，他甚至可以去联合国开会，可以去美国的哥伦比亚大学去做那个演讲。就在那种敌对环境下，我觉得那个是，也是很有水平，也是很有勇气的。所以我觉得这领导是可以的。那么在核问题上呢，就是在这个和美国对抗的问题上，我觉得内贾德呢是，把握到了美国的这个，我们说既是真老虎也是纸老虎的这个本质。是真老虎，那他真要打，真会打。所以说你要做出那个誓死一拼的这个准备，那不是说也是作秀的，那真得拼，真得玩命。所以说这里边呢，比方说他研制新武器，更新军事装备，这个进行这个军事演练，扬言要封锁霍尔木兹海峡，
这个呢是针对美国的采取的反制措施。哎，那么这个反制措施有没有效果？哎，我想这个应该还是有效果。现在在美国的这个决策圈，包括过去布尔金斯基呢，像这个基辛格这样的大家，他们都认为呢，美国应该和伊朗接触，还应该建立外交谈判。那么我们说，现在呢，包括现在的奥巴马要上台，就说没上台，就说有可能会上台。奥巴马在这个问题上是什么态度？他认为呢，是要和伊朗进行没有前提的、没有条件的谈，就无条件的和伊朗来谈。那这样的话，我们可以看出一个什么趋势呢？美国以后在伊朗问题上，可能他的态度会出现软化。那么美国这个态度软化，不是伊朗人穷了，而是斗来。就是说呢，因为美国吃不掉伊朗，又没有办法，最后没办法，没了这个呢，最后你反过来呢，就还得要那啥，等等。这个呢，我想呢，和中国70年代，就是我说美国尼克松到中国搞那个外交。有这个异曲同工之处，但是也许伊朗还早一点，还早。但是说呢，我们说有人总觉得，其实我们在就是那个70年代时候，毛泽东这个在这个问题上对美问题，我们态度始终也是非常非常主动、非常强硬的。就是在他的那个公报中，我们还有这个问题，哪里有压迫，哪里有反抗，我们还做美国者。而且呢，就说当时那个来的时候，我们街上还有人在打招呼。美帝国主义的口号，这个都是没有问题，但是这个呢都是那样的东西。毛也说这都是放空报，但这里边呢真搞呢，他知道你有分量，他就给你来。所以说这个地位是怎么来的？我觉得呢，就是我们根据我们斗争斗的。说的白了，我们大家可能都知道，我们是夫妻之间还有吵架，这个吵架呢其实是一种和的手段。我们两口都是，很多人都是这样。如果说他不干家务呢，你不好意思说的。时间长，你越不说的，他越不干。跟你每次吵架，他下次呢，他就注意，他就会干。这个国与国的生斗争和家庭之间斗争是一样的。我觉得很多时候呢，你需要一个，我觉得有一个这样的思想。第二一点呢，我觉得个人总结呢，我觉得是主观目标和客观能力呢应该相匹配。这个呢，我想这个说起来呢，这个是非常不好说的一个问题。就说我们可以看到呢，就说在60年前，就是这个英国历史学家那个汤因比，在那个历史研究那本书里曾经指出，说导致帝国主义崩溃的根本原因呢，是一种自杀性的救国术。这里边谈了什么呢？就是谈了这个战略能力，国家战略能力的重要性。我们在方头就说，我们说这个布什这个政府，你说克林顿政府打下这么好一个底子，那会儿做什么事儿都是游刃有余，然后呢干了几年了，最后干的是呢，这个又损害金钱又损害人力，最后呢还不落跑。就说呢，现在美国呢，我们开始呢走下坡路。这里边提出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一个国家战略能力。我觉得国家间的竞争呢，说这个竞争那个竞争，说来说去呢，其实是一种战略能力的竞争。你的战略能力的境界高，水平高，那你表面上看着你很慢或者很钝，但是说呢，从一个长远说呢，后劲呢，它会比较紧。有的呢，看得比较猛，或者比较痛，或者说比较锐利，但是呢，它可能呢是会很容易出现一个强弩之末的状况。所以说这里边呢，我说呢，就是现在美国呢，我们说就在伊朗问题上，但是说它左也不是，右也不是，打也不行，谈也不行，这个和也不行。这个表明什么呢？表明美国呢，就是说他在对待伊朗问题上，他已经日益接近他的力量极限。我们前面说美国其实是非常非常痛恨的，就是说伊朗可以说在所有方面威胁到了美国在中东的利益。比方说内塔尼亚胡说要把以色列从地图上抹去，而以色列呢是美国在中东的战略支柱。伊朗呢说要成为地区大国，要填补那个空白，而美国的战略之一呢，战略重点之一就是防止地区性大国崛起。然后呢，这个美国呢，还有一个呢，就是说伊朗呢是要搞这个核计划，实际目标我们想有点朝着发展核武的方向，想搞这个。美国很重要的一个战略目标就是防止那个就是敌对性国家获得大规模的杀伤性武器。所以说还有，所以这些方面我们可以看到，美国和伊朗的矛盾是一个结构性矛盾。面对这样一个真正的结构性矛盾，就是伊朗的威胁实际上比当初的萨达姆政权要大得多。
但是美国又没有办法，没有办法，你可以看出呢，美国呢就是这个力量呢已经接近极限了，否则的话那肯定会发生。所以这里边呢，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到的，就从历史规律来说呢，美国这种处境呢一点都不奇怪。就是从历史的角度来看，我们可以很多那个大的帝国，我们说拿破仑、希特勒，我们包括日本，就是那个日本那个帝国，他们那个最后呢，之所以呢就是盛极而衰，就是超过了统治量的极限。我们可以设想一下，拿破仑如果当时不入侵俄国，是不是他基本上就可以统治欧洲大陆？我们说希特勒当时不进攻苏联，当时呢基本上这个大盘的应该没有问题。我们像日本如果不发动珍珠港，或者说呢再早点，它就是保持一个相对守的那个状态，就是三八节之前的状态，美国说不是日本呢，说不定现在还统治我们中国的华北和东北，这个没有什么不可能的事情。所以说这里边呢，他们犯的真正的错误是什么呢？就是就是说超过了那些极限。就是说我们那谁呢，就是有一位学者，就是张木老师呢，他曾经说呢，他是国际政治呢就像玩的猴皮筋一样，你这样玩那样玩呢，就是说你可以变成很多的花样，但是说呢有一个前提呢，就不能拉断，你这个一下崩折了，这个游戏就没法玩了。所以说这里边呢，我觉得大家呢，这个在国际政治这个博弈中呢，其实呢就是一种游戏。我们不管说我们是对任何一个国家，或者任何一个国家对另外任何一个国家，其实都是在玩游戏，让自己得更多的分。但是呢，它有个前提呢，就是不能是走向自己的反面，就是不能运用极限。那么就美国来说呢，我觉得呢，它这里边呢是美国始终对这个问题呢没有一个很清醒的认识。我觉得在也没有很清醒的认识。就说呢，美国在二战以后，当时呢，它的实力是超强的，经济上、军事上，包括外汇储备、黄金储备，就各方方面面都是世界第一。所以在那个时候呢，当时这个美国就提出一个什么样的战略呢？就所谓的遏制战略。遏制战略呢，是因为乔治·海南是个现实主义者，所以说我们很多人就从为客旁观者的角度来看，觉得这个战略是不错的。那就是好像最后共产主义最后在这个遏制战略下垮台了。但事实上的真正的问题是什么呢？我们说这个，当然说苏联解体这是另外的问题，我觉得苏联真的解体其实还是内部的问题不是说这个是在方围攻之下一下就不行了根本不是这样的所以这里边呢，就说是在那个时候，就是美国就曾经因为呢，就是屡屡超过力量边界呢，而走向收缩的这个先例。我们可以看到，从布鲁门来到艾森豪威尔，直到肯尼迪，肯尼迪都在那个就职演讲中说我们要支持我们的敌人，支持我们的朋友，反对我们的敌人，在世界任何地方呢，就是说那个做出任何承诺那个口气是很大的。那么那种心态的最后产物呢，就是那个越南战争。最后一战以后呢，他知道他没有那么强的实力就是往回缩。缩了以后呢，就等于说韬光养晦，然后呢，越南又开始强大了。而我们刚才说的，就是在89年这个，我们说的这个苏联的解体呢，就给西方一种错觉，他觉得是自由主义的胜利，是这个是政党胜利。所以说他没有从那个就说这种等于韬光养晦攒了点劲儿，现在呢，等充了电以后呢，我们又有劲儿，他不是从这个角度想的。所以这样的话呢，这种思维到现在来说呢，就是等冷战结束以后，美国实力呢又变成超强，所以这种心态呢又变成了我是世界第一，我要干有什么这是一切都有可能它就是这种心态但是现在呢，我们可以看到呢，就是美国人自己反思包括约瑟夫奈他自己说，他说呢，其实美国呢没有人知道拥有控制世界能力并不等于真的能控制世界，美国对任何一个国家都没有绝对的控制力，但是呢，布什政府高估了与军事优势相伴的这个自主性。他们呢错误在于呢，把必要条件当成了这个充分条件。所以现在他们反思呢，他们觉得好像没有那么强，当时呢都是想得太多，想得太多了。我想这是问题的一个方面。另外一个方面呢，就是说实际也是一个体现，就是说他就是说的就是那个四面出击。就是说小布什上台以后呢，当时他定这些协约中心的时候呢，他突然一下子定了七个国家当时像朝鲜了、这个伊拉克了、这个伊朗了、这个利比亚了、叙利亚，这都是。就是说呢，他的同时是这个就是等于四面树敌就扑向自己的敌人。
这样的话呢，四面树敌呢，必然造成呢，它就是战略这个资源的分散。这个过去毛看得很清楚，当时呢说我们在打金门人一打呢，他们那边的军队从那么远的地方啊那边开过来，开过来一看呢又没打起来，然后又走。所以这样的话呢，就可以看出呢，他要是调动他呢，就是让他这个首尾不能相顾，所以说这是不难办。事实上，毛当时就是你发现打金门的时候呢，就是利用了美国当时在中东的这个处境的困难。那么现在呢，美国呢在世界30多个国家，可能还有700多个军事基地。那也就是到处呢都有驻军，而美国本土的军队呢是非常有限的。过去美国呢吹嘘呢，他说呢可以同时呢可赢这个2场这个地区战争，可以同时呢就是那个在2006年的国防评估报告说了，美国可以长期支持18个旅呢同时作战，那就觉得好像这个美国是应付所有的危机都是没有问题。可是现在我们知道呢，现在美国呢就是在伊拉克阿富汗这个地方就已经投入了20个旅。目前呢，美国的陆军海军陆战队的2/3部队呢，因为装备短缺呢，无法立即投入战斗，所以说他的兵力都不够。而这个阿富汗和这个伊拉克呢，总之都是弹丸小国，而且也没有说正规军在作战，都是一些我们说散兵用这种地毯式武装阵地，美国还投入这么大。所以说呢，我觉得过去毛说过一句话呢，说十个石头呢摁跳的，就是都是摁的，就是哪个一个跳的都抓不住，力量一分散呢，它事情就难办。所以我想呢，就是美国现在面临的问题呢，我想大概性呢是这样的问题。最后一个教训呢，我想呢也许不完全是就是美国这个战略本身的，就是说我觉得就是一个涉及到一个学风的问题。就说布什这个战略，我们再反过头看一下，他这个战略呢是非常完美，他受这些卡丁或者是受这些那个企业研究所这些传统派影响，这些人的逻辑头脑都是很清楚，都是很聪明的人。他们这个当时呢，美国这个中东战略当时还受到了这个我们大家知道呢，美国有一个很著名的中东问题的泰斗，就是那个布拉德路易斯。这个人呢80多岁了，就是他的弟子呢是遍布美国各个研究机构。那这个人呢又懂阿拉伯文、波斯文、什么土耳其文，什么很多很多的文字，搞了这么多的书那绝对是这方面的泰斗。所以现在大家都有一种想法，说这个外交决策好像就没有学者介入，这是不合适的。这个学者搞这么多应该说呢，这个可以说呢，就让这个外交呢如虎添翼。当时呢，其实小布什呢对这个布拉德·路易斯的东西，包括他的弟子的东西是非常感兴趣，所以当时呢，这个布拉德·路易斯呢就提出说我们说这个，我们总问呢，为什么他们恨我？为什么我不说？为什么他们怕？让为什么不让他们怕我？这个穆斯林为什么恨美国嘛？他们觉得呢，就应该采取这种强硬手段。所以这里边呢，其实呢，某种意义上说呢，小布什政府也是在实践这些学者的一个学术理念。这个理念刚才我们已经看到了，从逻辑上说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你说美国现在这么强大，现在呢就是这个恐怖主义威胁这么大，我们这么强大，为什么不去这么棒军事不去打他们？要打呢，我们就不能在后方打，要去前线打。去前线呢，就是实在指导老挝，我们去那个去那些恐怖主义国家去打。打了以后呢，我们可以把这个国家呢改造成民主政权，同时呢我们还可以控制这个地方，满足我们的石油需要。这个战略是非常，我们说是非常美好的一个战略。这里边呢，就是问题在什么地方呢？我说这个逻辑推演呢这么完美，如意算盘呢做得这么好，为什么都失败了？其实说白了，刚才我说过一番，其实这里边就是对不确定因素呢，它缺乏足够的认识。很多事情不是说按照我们书本或者说按照我们的逻辑的推演来进行的。就像我们说，美国在日本能搞成民主改造，为什么在伊拉克就不行？这个情况都是不一样的。而我们这里边呢，就是我觉得，就是谈到这个书生议政的问题啊，有时候觉得，确实有时候说呢，大家研究问题啊，我自己感觉呢，因为过去也是一个学院派，在大学待了好多年，我觉得有时候这个研究问题啊，确实它需要和这个实践相结合。就实践是什么呢？不一定我们去干什么，其实就是我们多看一看消息和新闻。一方面我们要读书，我觉得那方面看消息呢，然后用我这个。这些发生的事儿验证我们的理论，看看这个和实践是不是相符的。美国这个教训可以给我们一个很清晰的启示，我觉得有时候按照书本上的条条框框去治理国家管理外交我觉得是非常危险的。
我就说到这里。